2位呢帮我们一起先来暖身一下，我们还不急哦，我们还不急，先让自己身体先热起来。非常感谢头部友提供我们这2台跑步机，那我们的挑战就要正式开始了，预备 ，Go！ 这走着走着要走去哪里呢？我们可以看到动力火车，所以一开始从西餐厅出发哦，就从西餐厅开始唱，接下来我们的才华被华研国际给看见，就被签约。然后有一台1997的火车行驶过去，那是他们出道的日期。大安森林公园还有忠孝东路留了非常多的回忆，最后他们走上了金曲的红毯。去年拿下了第2座的金曲，最佳演唱组合在最后，我们即将在5月15、5月16、5月17号登上台北小巨蛋，掌声加金奖！世界巡回演唱会台北旗舰场正式登场，来到我们的终点了，谢谢老爷们，算是完赛成功。